来吃这个蛋蛋，巧克力蛋蛋，嗯，这么多个忍者龟的，那依依呀在吃蛋蛋，那我们来打开，这个是什么？咦，这个是，不给你看。你吃到整个脸都是巧克力的啦，太吓人了。电视先关掉好了。哇，这个是超级玩具，哇，超级旋风飞车，哇，我来给它组装。啊，里面还有一个飞机，哦。是这样组装吗？嗯，组装，合体，哇，果然还是很烂的玩具。咻，这是一号，嗯，一，你看，这是里面的蛋蛋，送你一台超级跑车，嗯，超级跑车撞到蛋蛋，超级跑车撞蛋蛋，蛋蛋撞到一一，每个人都要找到他的一一。你很喜欢吃这个吗？对啊。为什么？嗯，因为很甜哦。啊，爸爸在跟你说话，你可以看我一下吗？啊，为什么很喜欢吃这个？嗯，因为它很甜吗？很好吃哦。那下次还要买吗？好，依依说不要。要。好了，那你自己拿去丢掉了哈。